比他老。我不懂销售，但是主持人呢略知一二。我觉得这两者之间有一个，就是某种程度上，在这个情境下，你要去带节奏，你要是去影响和感染大家那个人，而不是你像我们的膝盖一样，被每一次的锤击做出机械性的应激反应。嗯，但是很显然，在刚才的展示当中，你的每一次回答，你的每一个举动都是应激性的。你始终在说你未必相信的话，包括你的笑，我不感觉是发自内心的。我觉得你们的观点不对，你们怎么能说大卫不帅了？我认为大卫就是比他帅。如果说一个选手剩下来仅仅是夸发型好、长得帅，其实我觉得反复说这个，其实是对你最大的提醒。我从你的表现，哎，以及你的简历上面，你看就读时间写的本科都没写时间，然后忙碌那个路写错了，谦逊的训也写错了。说实话，我从综合的表现再对照简历，我认为啊，你书读的太少。今天让他去看一个像跟大老师一样专业的主持人，明显看到胜任力不足，所以我们就不要在主持人这个岗位上考验他，因为他没有专业功底，但是他有一个自己的诉求，是可以做跟销售类型相关的。比如说我们企业里面有一个类似于像跟主播一样的这种主持，他做副播然后搭档，或者是说呢有跟一些高级用户接触的，然后呢气质比较好，他又比较儒雅，能够很好的建立亲和力，然后不要让他进攻心那么强的销售，他能够比其他人更能抓得住机会，所以围绕着他的诉求和他的气质综合看一看。其实刚刚针对这个问题吧，我觉得没有一个人生下来就是完美的，完美的是有着一颗学习的心态，敢尝试的心态，敢接受批评的心态，我拿着这样一个心态我去赢得我这一个未来。你来找工作是赚钱还是想证明自己？证明自己，同时也在赚钱。我很多次在想，为什么要赚钱啊？从大学开始的时候，大学的时候因为那时候比较小嘛，大一的时候我觉得赚钱可能是为了让我自己够花，然后去买点自己喜欢的东西，然后等到后来我觉得应该是让父母安心，让家人放心，因为有一个能力我能在这个社会上去立足，我不用你们去百年之后再为我而担心。孙文，作为这个年长你几岁的啊，我觉得用一个哥的身份来跟你讲一讲，像我年轻的时候，我现在回想起来，我能体会到你，但是我想劝你一句，想证明自己的时候是最累的时候，所以其实不妨的话，我们还是脚踏实地的去想一想，我们的未来究竟要怎么走。其实为什么要证明，其实是咱不行，所以咱要接受这样的现状。所以我也特别期待你在第二环节的时候，我真的就想看到21岁的孙文到底是什么样，而不是像一个41岁的那样的沉稳。考虑一下吧，然后呢让他在第二环节的时候呢先展示他的技能，然后再跟大家交流。来吧，企业家们，请大家做出选择。第一环节的最后，台上还剩下9盏灯。